Hello，大家好，欢迎回到 Final Cut Pro 学院，我是波子。又有一段时间没有更新教程了。前段时间有一些同学问我，能不能用 Final Cut Pro 制作综艺感的字幕呢？其实制作简单的一些综艺感字幕用 Final Cut Pro 也是可以的。下面我们就开始进入今天的教学。今天的演示案例是我前几天在脱口秀大会上看到的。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视频。大家好，我是小快，北京优秀的脱口秀演员。这个视频里面人物出现的时候，旁边也自动出现了对应的人名字幕和简介字幕。这两个字幕是斜体的，带投影的。在字幕底下还有一层红色的底板。那这样的字幕怎么做呢？首先我们先按 Ctrl+T， 在视频中新建一条基本字幕，然后选中它，在这里输入小快，选一个看起来比较有综艺感的字体，调整好字体的大小，选择左部对齐，然后往下看，这里字体表面用的是白色，所以不用改。点开投影，颜色选择黑色，不透明度拉到100%，然后再调整一下投影的距离和角度就可以啦。但是我们会发现这个字幕缺少了斜体，不用慌，这里打开视频大拍档开发的大拍档剪辑助手，然后在 Final Cut Pro 的效果标题这里找到效果，第三个文字倾斜效果，点开它，点击安装，然后就可以啦。然后再打开 Final Cut Pro， 在右下角效果面板里面找到 SPD， 把里面安装好的斜体效果拖到字幕上，然后在视频检查器里面大致调整一下文字倾斜的参数，这样综艺字幕的效果就做好了。然后再按住 Option 拖动这条字幕，复制一层，挪动一下位置，把下面这条字幕改一下，这样就和脱口秀大会的字幕一样啦。然后我们再来做字幕的底板，先全屏显示刚刚做的动画，用电脑截个图，然后我们打开 Photoshop， 以剪贴板为预设新建一个画板，然后按 Command+V 粘贴刚刚截图的画面，然后新建两个图层，选中上面这个图层，然后选择画笔工具，在笔刷这里选择传统漫画笔刷，调整一下笔刷的大小，在上面的字幕上刷上一笔，具体怎么刷就按你们自己的想法来，我这里就按脱口秀大会的样子来刷。 OK， 上面的刷好之后，我们再选择下一个图层，然后再调整一下笔刷大小，刷一下下面这条字幕。刷好之后呢，裁剪一下画面尺寸，然后分别将两个图层导出 PNG 文件，然后拖入到 Final Cut Pro 的资源库事件里，然后把这两条底板分别拖到对应字幕的下方，调整一下缩放和位置，这样静态的效果就做好了。我们来看一下。大家好，我是小快，北京优秀的脱口秀演员。静态的大家可能会觉得有点生硬，这里我教大家做一个和演示案例里面类似的插图动画。首先打开 Final Cut Pro 的转场面板，在里面找到插图，插图里面的第一个效果就是我们要用到的效果，把它拖动到两条字幕和两条底板上，然后再拖动调整一下插图转场的持续时间，大概这样吧。我们来看一下效果。北京优秀的脱口秀演员。效果还可以，但是你们发现没有，案例里面的字幕的出现是分前后顺序的，下面的字幕和底板会比上面的稍微早出现一些，所以我们再稍微调整一下上面的字幕的底板，在转场中间按住鼠标往后拖动5帧，底板也是往后拖5帧。再来看一下效果。快，北京优秀的脱口秀演员。那这样一个综艺字幕效果就做好了。我们还可以换个颜色用到自己的视频里面，比如说我很喜欢黄色，所以换完之后就是这个样子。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 Final Cut Pro 学院，我是波子。OK，Final Cut Pro 偶尔制作这种简单动效的综艺字幕还是可以的。简单来说就是调整一下字幕的字体、描边、投影这些样式。这里我也模仿一下极限挑战的字幕，做了一个这样的字幕。但是这里我要提醒一下大家，字幕的投影只是按照你原本的字去生成的投影，而不是按照你加描边之后的字去生成的。所以如果你们用了比较粗的描边的话，阴影就会显得比你的整个带描边的字体要小。我把描边调大一点，大家应该都看得明白吧？听明白的请扣1。这里很明显，投影就比带描边的字幕要小了，那怎么办呢？先关掉字幕里的投影，然后在效果面板里面搜索投影，把投影效果加到字幕上，然后调整一下投影的颜色、位置和不透明度。那这样生成的投影就是按照加了描边之后的字去生成的投影，就会比较合适。这样说你们应该都懂了吧？
别走开哦，后面还有福利。其实用 Final Cut Pro 来制作中译字幕的话，只能做一些静态的中译字幕，或者是一些简单动效的中译字幕。如果要做复杂一些的动效字幕的话，还是得用到 Motion 这样的软件来制作。而且 Motion 制作完是可以直接生成字幕标题预设，发送到 Final Cut Pro 里面直接套用的。Motion 我自己也是正在学习，所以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些我自己下载的一套中译字幕的动画插件吧。下载地址我会放在视频的简介和评论区。这套字幕标题包含了300多个中译字幕标题，有很多的字幕都是自带动画的，你只需要把它拖动到你的时间线上，然后修改文字内容，再选一个中译感的字体就可以了。这里有几个我觉得还不错的字幕标题，还有这个小灯泡，还有很多的对话气泡，比如说这次一定，又比如说波子好帅，还有一些见到美女脸红啊、全屏粉红泡泡啊这样的动画。而且它里面还有166个中译音效可以让你选择使用，配合中译字幕做出来的效果还是可以的。那前面说到的这些字幕标题都是只需要我们选择中译感的字体就可以了。那我们要去哪里找这些中译感的字体呢？这里跟大家分享一个我自己在用的一个字体网站，它就是字魂网。这个网站里面有非常多的正版商用字体，它们也分为免费商用字体和付费商用字体。免费商用字体里面几乎包含了现在网上所有可以免费商用的字体，即使你还不是付费会员，你也可以每天下载一款免费的商用字体，可以薅一些羊毛哦。像今天的中译字幕字体，我们就可以这样找，在顶部搜索框搜索中译，然后会出来一堆的字体，我们直接在预览文字的框里输入文字，回车，就可以提前预览到所有的中译字体的效果了，然后再根据自己的喜好来选择。比如说这个联盟中译体是我很喜欢的，点开看一下，原来这个字体是很多综艺节目里面用到的字体，了不起的挑战、中餐厅都用过。后来我发现它是需要付费商用的，我就充了一个终身授权会员，这样网站里的正版字体就授权到我个人使用了，以后我就可以任意的下载和使用字魂网里面的字体了。只要我是用在自己的个人作品里面都是 OK 的，毕竟做自媒体视频嘛，字体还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如果你也是做自媒体视频的话，我推荐你们可以去尝试一下这个网站。好了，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啦。如果你喜欢我的教程的话，记得点个关注哦。如果可以的话，给我投个币，点个赞，这会对我有很大的帮助。我是波子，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